这是去年共寮区大手牵小手亲子园游会的盛况，地点在仁里里垒球场举办。不过因为垒球场使用成效不佳，凹凸不平的草地以及容易渗水的篮球场也需要改善，因此今年将打造成槌球运动场，让在地人口比例更高的老人家可以精进使用。那非常感谢侯友宜市长还有我们共寮区公所的团队呢，去帮我们争取这个一个以前的垒球场，他把它整平，然后草皮也重铺，然后整个四周围都把它弄得比较四四方方，符合槌球的专用场地。感谢市政府给我们一些经费，然后将这个场地来做一些活化。那目前大概在这个礼拜会来完工，那原则上在完工后的一个月内会完成验收，那到时候欢迎我们各位乡亲一起来使用。考虑场地施工状况以及秋老虎季节晒太阳很辛苦，今年第三届的亲子园游会选在有风雨操场的共寮国小举行，到时将有哥哥姐姐带动唱与小丑的逗趣表演，还有好吃好玩的摊位，欢迎共寮乡亲们前来度过愉快周末。公所这边办的园游会，大手牵小手的相关的活动，预计在这个礼拜六9月19号上午10点，在我们共寮国小这边来举行。那共寮地区人口老化的关系，那我们借由这一次的活动，那让家里的长辈老人家带着自己的子孙一起来亲子同乐。那这个活动里面当然还有包括一些才艺表演，包括我们共寮中学的太鼓表演，还有那个新著名的一些民族舞蹈，那还有一些DIY 的活动，还有美食的摊位，那欢迎大家一起来共享盛举。活动选在9月19号周六上午举行，凡65岁以上共寮区民或是区民西国小以下孩童组成一队，每人可在早上10点获取一张园游券，也将有在地长者动健康新著名参与舞蹈表演，邀请家人邻舍多多支持捧场，在台下给予他们的练习成果一份加油与鼓励。记者萧浩文共寮采访报道。